中东局势骤变，美军空袭叙利亚，乌俄战场近况，第聂伯河左岸取得新进展，滨海战斗舰试射标准6，美国为大国竞争做准备。美国国防部证实，10月27日凌晨，美军2架 F-16战机对叙利亚阿布凯马勒地区发动袭击。美方称，袭击目标是2处军火库，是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以及其附属组织使用的设施。美国国防部称，该行动是对伊朗支持的组织自10月17日开始对驻伊拉克和叙利亚美国人员进行一系列袭击的回应，与以巴冲突无关。10月25日，美国军方一名发言人称，驻中东美军从10月17日至10月24日期间共遭到14次袭击，其中11次在伊拉克，3次在叙利亚，造成24名士兵受伤。为了回应这些袭击，以美军为首的联军已开始在伊拉克和叙利亚的军事基地进行实弹地面作战演习，同时美国也开始向中东部署防空系统。美国《华尔街日报》报道，10月25日，五角大楼官员称，美军正在紧急向中东各国部署至少12套防空导弹系统，其中1套萨德防空系统正在从德克萨斯州布列斯堡第11防空炮兵旅出发，运向沙特。至少11套爱国者防空系统分别从北卡罗来纳州自由堡第108防空炮兵旅、俄克拉荷马州希尔堡第31防空炮兵旅出发，运往科威特、约旦、伊拉克、卡塔尔、阿联酋等国家。据报道，美军紧急部署这些系统，就是为了保护当地美军免受伊朗的袭击，防备伊朗导弹随时来袭。根据路透社10月25日报道，美国《华尔街日报》当天援引美国和以色列官员的消息称，以色列已经同意推迟开展针对加沙地带的地面进攻行动，以便美国有时间向中东地区部署防空系统。同时10月26日，伊朗军队宣布未来几天内举行大规模演习，空中、地面和海军都会参与，预计将在伊朗中部伊斯法罕市附近进行。俄罗斯军事观察网报道，伊朗如此大规模的演习是为最坏情况做准备。目前中东的局势已经愈加混乱，除了美国，英国也明确表达了对以色列的军事支援。它是继美国之后第2个宣布向中东派出军舰的欧洲国家。早在10月10日宣布向中东地区重新部署军队，派遣包括 P-8 海神巡逻机、2艘海军舰艇莱姆湾号和白眼巨人号、3架 Merlin 直升机以及1个皇家海军陆战队连在内的军事装备和人员。法德等国也是如此，宣布支持以色列。现在澳大利亚也宣布增兵。澳大利亚广播公司10月25日报道，出于对动荡的安全局势的担忧，澳大利亚政府决定向中东地区增派军队、飞机和其他军队及装备。澳大利亚同时指出，随着中东局势的紧张升级，该国可能会向该地区增派更多的兵力，确保澳大利亚具备应对当地局势升级的准备。可以确定的是，中东地区已经变成了炸药桶，一点就炸。接下来，我们把目光回到乌俄战场。阿夫迪夫卡地区，乌军挫败了俄军对北部的进攻，俄军损失大量的人力和装备，近20天只前进了 1.5 公里。俄军第1坦克旅试图穿过克拉斯诺霍里夫卡以北的铁路，向克拉米克推进，但遭遇惨败。乌军发动局部反击，夺回斯特波维东北部铁路地区。先前失去的阵地使得灰色区域相应调整。目前俄军已经开始在阿夫迪夫卡修建防御阵地，放置龙牙，挖掘战壕，试图阻止乌军发起更大的进攻。同时，战争研究所表示，俄罗斯在阿夫迪夫卡损失的装备比今年早些时候在弗勒达损失的更多。从长远来看，俄军在阿夫迪夫卡的惨败可能会削弱俄罗斯的进攻能力。由于损失惨重，俄军轮换了被击溃的突击部队，并将预备队投入战斗。俄军进攻阿夫迪夫卡的部队很有层次，先是风暴贼、乌东武装部队、动员兵，最后才是正规军出场。这是打算减战绩，可惜事实并非如此。乌军将第47机械化旅的士兵重新部署到阿夫迪夫卡，加强乌克兰在该地区的防御。第47旅的战力在乌军的北约旅中也是首屈一指。该旅在参战时的阵容包括21辆豹 2A6、99辆 M2，在旅属炮兵中还有 M109 和第30榴弹炮各12门。同时，与全新建制的新军不同，第47旅是在原有第47突击营基础上扩建的，其前身部队有过参战经历，战斗经验相当丰富。巴赫穆特地区，乌军位于安德里夫卡以东，已经占领了多个俄军阵地，并继续向前推进。
克里什基夫卡以北2公里处，乌军正使用炮火猛烈轰击俄军，并且在奥德拉季夫卡取得明显进展。乌军拿下之后，就可以切断 T0513公路，巴赫穆特市区的俄军就很难获得补给。库久米夫卡的乌军正向巴赫穆特河前进，乌军攻击部队已经做好准备，南引的攻击速度已经大大加快。扎波罗热方向，乌军攻击线的宽度达到17公里，并向罗伯基涅以西、维尔波维以西、科帕尼以北发动进攻，同时加大压力和炮击力度。特别是托克马克周围地区，只是因为天气以及部署问题，乌军很难快速取得突破。当下最好的选择，或许就是不断使用火炮与无人机，消耗俄军有生力量。赫尔松地区已经成为乌俄战场上的新热点，乌军已经切断科扎奇和皮德斯捷普涅、塔斯乌平斯克、皮沙尼夫卡之间的公路。建立桥头堡之后，更多的乌军渡过第聂伯河，目前已经进入克林基。值得一提的是，乌军夺取皮德斯捷普涅之后，就可以从这里直接冲过 T2206 公路，向南穿过国家自然公园，一路平原就可以直接平推。乌军在这里集结了3个以上的海军陆战队旅、3个轻型旅、1个安全旅、1个特种部队旅、1个装甲旅。一旦前沿阵地稳定，乌军就可以使用德国 M3 2级钻机，将重型装备强行渡过第聂伯河。为了阻止乌军继续推进，俄军总参谋部紧急把俄军第810海军陆战队从扎波罗热抽调至赫尔松。那这是不是可以理解为俄军在赫尔松能打的军队并不多？在这里宣传的 7.5 万人也只是虚张声势。现在乌军在赫尔松全速发力，在各个方向持续推进，目标就是将各个桥头堡连接起来，为机械化部队作战创造条件。10月25日，美国动力网站报道，美军公布了萨凡纳号滨海战斗舰使用 Mk70 集装箱发射器发射标准6的画面。该方案可以极大地拓展滨海战斗舰的任务。标准6是一种多用途导弹，对空可以打击固定翼飞机，可以对弹道导弹进行末端拦截，同时能打击陆上固定目标以及海上移动的舰船目标。理论上来说 ，Mk70 兼容 Mk41 能发射的全部导弹，包括战斧。同时，美军还在滨海战斗舰上搭载了 AN/TPQ-53 反炮兵雷达等，附加传感器系统，可以提高滨海战斗舰独立应对威胁的能力。标准6也能通过协同交战能力，借助飞机等平台提供的数据打击目标。除了萨凡纳号之外，独立级滨海战斗舰塔尔萨号也进行了同样的改装，这或将成为改造滨海战斗舰的最佳方案。目前的滨海战斗舰被认为无法应对中等威胁环境，但是在加装 Mk70 与 AN/TPQ-53 之后，无论是独立级还是自由级，都可以为舰队提供额外火力，也可以使其面对更多的威胁。值得一提的是，美军不只是改造滨海战斗舰，幽灵舰队也是如此。按照美国的计划，在火力打击方面，美军打算为大中型无人舰艇加装 Mk41、Mk57 垂发，将其打造成低成本高杀伤的导弹库。这些安装导弹发射系统的无人舰艇可以充当海上分布式武器平台。2022年9月的时候，美国海军就对外公布游骑兵无人水面舰艇发射标准6的画面。按照美国海军网站的说法，这些无人舰艇可以安装 Mk70 集装箱式导弹发射系统，可以快速获得导弹发射能力，甚至还能配备宙斯盾系统，与舰队中的其他盾舰连接，从而获得目标数据。在编组方面，目前美军驱逐舰、2栖攻击舰都已经具备对无人舰艇的远程通信控制能力。在环太平洋2022多国联合演习中，美国海军就演练了有人和无人平台联合发射导弹打击水面舰艇。这就意味着无人舰艇在某种程度上可以与滨海战斗舰画上一个等号，其作战目标同样如此，应对未来可能会发生的海上大规模作战。好了，这期资讯到这就结束了，我是火力军，下期见。